来这就是重罚之下必有素质，这就是深圳交警的执法力度。就算是自己人违停，罚单也是照贴不误。罚款前路边密密麻麻停满了僵尸车，罚款后路边是一辆车都没有了。罚款前深圳交警是这么说的：罚你1000块钱，你不会觉得很委屈吧？罚款后车主是这么喊的：1000块呀，罚了我1000块呀！违停罚款直接就是1000起步，如果造成交通拥堵，罚款直接升级到2000。不过这还不算完，人行道位礼让行人罚500，开车玩手机罚300，后排不系安全带罚200，违规使用远光灯罚500。